请揭牌。这一刻是我们大家充满期待的一刻。刚刚司仪都介绍了今天议会的各位贵宾，好像有漏掉吗？我们八竿八竿没介绍，有介绍的哈，坐在旁边我怕漏掉你。所以各位看起来，你看我们这样几乎从地方到中央几乎都到齐了，特别谢谢市议会我们三位议员啊对这个活动的支持。那我们中央啊这个体委会，然后原民会跟我们市府的体育局啊原民会刚好都是一个对接啊，一起来为这个活动来努力。那奥会这边也给我们很大的支持，所以我们可以在台北市不只是一个热爱运动的城市，我们也非常积极很主动的来承办国内国际的大型活动。我刚刚跟李局长稍微盘点了一下，我们最近有几项大活动都陆续被推出。今年2021年大概10月份的时候，亚洲的同志运动会就在我们台北，接着2022年明年，这是好消息啊！这个全世界大家都喜欢打棒球，那我们台北市现在有职棒，天母运动场已经有职棒，那再加上大巨蛋也很快的已经在往前走。那如果说明年顺利完成的话，明年刚好一个世界性的锦标赛。U23 世界棒球锦标赛，全世界12强会来到台北。那当然，我们的天母棒球场已经是很棒的一个球场。那如果也可以大巨蛋一起来打的话，我想会是这个相当好、受到全世界瞩目的一场2023年啊，2022年。那2023年就是今天这个我们即将要挂牌。全国的原住民的一个运动会，那么就在这个2023年。那2025年世界壮年运动会也在我们双北来进行。2027年全国运动会又来到台北市，所以你会发现说我们每年大概都有一些很大型的活动，然后再搭配我们例行在做的许许多多的这些活动，一起来把整个台北市的运动风气整体的提升。那我们已经到宜兰把旗接回来了，所以今天要正式挂牌啊。那接下来的这个运动会，对我们台北市来讲，我们至少有两个我们觉得比较大的优势。第一个是什么呢？我们台北的场馆可以说非常的丰富，各种场馆。我们办活动的这个经验也都有，像体育局的同仁，我们经历过四大运嘛，所以经验上也没有问题。所以要把这个活动办好，以运动比赛来讲，我想不会有什么困难，我们一定全力以赴。第二个优势，台北市只有17000个原住民的市民，可是我们各族都有，非常的多元化。有些县市它可能人数比我们多，但他们的族群没有这么丰富，我们是几乎所有的族群全部都有。那它的多元还有文化底蕴相当的丰富，所以体育局尽力把这些赛事办好，我们原民会就把嘉年华会办好，所以它会是一个运动，可以说是一个运动加上嘉年华的一场盛会，那两个单位一起来合作，所以我们非常有信心，尤其我们两位这个市议员哈，这个原住民的这个市议员呢，对整个原住民的文化呢非常的了解，所以我想这个部分一定会来努力。那至于大家很关心说到底哪些项目，原则上会有16项的比赛。这当中有8项就是一般传统的这种运动赛事，另外有8项是跟我们原住民的文化传统有关的，
这些香，所以会是两边做一个搭配。